我们接下来一场比赛呢，还是欧联杯的小组赛，对手应该是叫做邓达克吧？要是英文的话，没准还能猜的是哪个联赛。这个港枪的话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他啥时候模拟过去啊？好像说欧联杯的小组赛对手都不是很强，模拟可能能赢球，而且对面状态也一般，但是竟然战平了国际米兰。哎，看这名字像是这个，就是爱尔兰啊那系列的，挑过。客场3-1，果然比较弱。博格巴、梅开二度，鲍尔森又进球了。哦，下场比赛主场对南安普顿的。主场的话，我们首要阵容体能都好啊，啥首要阵容模拟过去啊？南安普顿排名第九，再模拟次试试。我们上期模拟热刺不还平了吗？而且热刺状态还不错，这个南安普顿状态好一般。跳过。唉。冬天我就买后卫去，哎，一个74到94的中后场签下来，75到94一个中后场，73到94一个中后场，可以。中国这人才济济啊，马上就能踢世界杯了。下比赛客场对邦尼，邦尼应该不是很强吧？和我们一起升入英超的邦尼排在第13位，关键是客场模拟又没什么信心。然后下一场小组赛，安德烈治不就是安德莱赫特吗？那这场比赛我自己踢吧，换到替补阵容算了。布阿姆斯特朗涨到82，阿姆斯特朗是不是准备可以踢首发？戴维斯漂亮，1-0。边路打到中间，戴维斯的插上的时机还是非常好的。不是英超第一个球吧？还真是。理查德森，多好的这个运球机会！哪踢那么宽？呸呸！呜，踢偏了，能进就漂亮。1-0，最后还是赢下了。其实有至少两三次机会吧，可以刮到2-0，都没有抓住。用替补阵容模拟这场比赛吧，因为下场比赛对曼联，我用首发阵容自己踢。刚说要跳过，就被人进了一个，不过佩佩扳平了。要不都看完吧？有什么好进球吗？又被进一个，还有机会吗？主场要输啊！主场输了，一边儿。主场对曼联，我们换到首发阵容自己踢吧。在曼联，我刚看见啊，施耐德林了，穆希塔良、马夏尔，好像看见布林德了吧？还有谁呀、啊？知道，穆里尼奥还在。穆里尼奥坐那么矬，能跟残疾人一样腿。总的来说，就是西服做的不合适。罗梅罗、瓦雷拉应该是曼联青训吧？拜利、德赫亚先去踢替补。啊，拉卡泽特，前锋还没看见呢。还有乌姆迪迪，可以啊。曼联没少买人啊，主要是我们给他贡献了1亿多。这门萨都踢上首发了，啊，哈扎尔，嚯！哦，这个哈扎尔，这哈扎尔应该是那个德甲的哈扎尔，不是这个切尔西的哈扎尔。我还说呢，切尔西怎么会把人卖给曼联呢？其实我是想横传的，结果没传出来。鲍尔森这次呢啊，差一点点盯偏了。错射博格巴左脚，漂亮！这身体，这个球被弹了一下之后呢，没有倒，而把球竟然控住了。
布林德反而倒了，这下太夸张了，左脚搓射非常漂亮。不是，那还好门将，主场还是1-0小胜了曼联，最后有一段还是挺纠结的，最后还是把这场比赛守下来了。下一比赛又是联赛杯，我们换到这个替补阵容吧。我对面状态不错嘛，跳过点球赢嘛，运气不错。下一比赛客场对曼城，这个没什么可说的，我们换到啥人我们自己踢吧。看看曼城都有谁啊，首发名单刚才不小心让我划过去了，前锋是个土耳其人嘛，右边萨内，左边是莫雷诺，我不认识，德尔夫、费尔南多、德布劳内，然后后防线一水我都不认识，加上门将哈特。要归要归哦 ！TPI， 防守彻底乱了。这恩肖姆其实现实中也是曼城的，类似于年轻队员，租借在外那种感觉。三内，不进，哇！门将竟然最后一刻把球扑出来了，我还以为我能捅到呢，真神了！萨内争到头球，我一个两米的后卫没争过他，所以我们在客场战平了曼城，也还好吧，电脑有几次机会没有抓住。然后我们最后那个鲍尔森那个捅射也是个好机会，但被这个哈特提前拦住了，可以接受0-0，这个还都可以嘛，81-94，这不错，又是后腰，肯定不缺后腰，算签了吧。剩下的人稍微再等一等吧，这个可能还可以，这个初始数值比较高，主场对我们小组最后这个排名最后的这个对手，我们这个三场积六分，安德列赫特。三场积七分，希望还是有的吧。这场比赛应该模拟下来也能赢，我们碰到啥阵容直接模拟过去。小组出线，我觉得应该问题不大。跳过3-0，轻松取胜。博格巴又是梅开二度，蒙特内格罗也进了一个球。后腰这个位置模拟比赛，感觉进球还挺多的。下场比赛是对利物浦，我们现在积17分排在第五，排名第一的利物浦，利物浦排名第一啊，排名第一的利物浦积23个积分，然后三四名的积分也是18分吧，差距不是太明显。总体来说这个积分差距都不是差太多，6-8名积16个积分，9-10积15个积分，就是赢一场输一场排名就会有很大的变化。利物浦的比赛留到下期吧，我们这期节目先到这里啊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